湾话艺术水阁好，国情解说2句，互你做参考。解说，解文说字。今仔日咱来开讲时过，着时正做才有起工。俗语开工时过长。虽然讲这农民看着讲时过一日一日大，同款说真侪俗语，毋过总是俗语拢是咧比拼人世间人甲人咧往来的道理。像讲有一句，我相信讲真侪老辈拢会晓讲。人讲暗头仔食西瓜，半暝仔还情。暗头仔咧食西瓜对啊，谁知影讲西瓜，咱人拢知，下水紧，脚冷，所以半暝仔吼行会反情。到半暝仔，人才小可咧叮当，连找医生当就爱走急诊哦。毋过即句话嘛，毋是咧讲人的病痛，毋是真正讲你食西瓜会反情甲袂啦，这是用即种经验谈来对照。对照啥？对照讲就是有一款人，今日甲你引好。到讲半暝想的，头路要搁变，明仔甲你讲啊歹势啦，讲甲全理由规山坪。即落咱俗语话就讲暗头仔食西瓜，半暝仔咧反正啊。啊有哦，确实有真侪人若用俗语来甲描写，甲西瓜有牵连的俗语，真正讲甲对同啊对同。另外搁一句，相信讲无论老共井，大家拢会晓讲。甲即马民间还搁真流行呢，讲食西瓜就爱挖大饼。这咱拢知啊，一刀破了，总是无在条站甲准准。西瓜有分大饼甲细饼，有真侪人吼，目睭袂输敢若抹油共款，金酷酷。知影讲食西瓜，就爱挖大饼，就爱挖迄个大肚的。你讲这是好也毋好，总是世间的真理安尼伫咧变化。咱颠倒来冷静，颠倒来去想讲，永过念我嘛咧讲呢，讲锦上添花人人有，雪中送炭世间无。你若要锦上添花，大家拢要挖大饼、细饼的想要食，咱就爱怨无怨少，唔免甲人想计较，因为计较嘛无事使，福气若到自然来。另外还佫一句俗语话，嘛是咧讲吼，看着讲正做西瓜的情景，产生对世间种种人事的道理。这句俗语讲，西瓜田搭伫咧菜瓜坪里，咱嘛知影讲菜瓜较轻啊。菜瓜坪搭起来，菜瓜藤要发伫咧坪顶啊。毋过你甲想，西瓜藤搭踮菜瓜坪里，敢有效？西瓜动快快呢？真正西瓜发出来，无但规个菜瓜坪都互伊缀甲倒去，这就是啥？这就是讲头路倒兵做啦。你无照起工，照情理做，西瓜藤搭伫咧菜瓜坪里，安尼敢对？安尼毋对啦。敢若种一个西瓜，就遮侪趣味的俗语来产生。你甲想，永早农民遮尔有智慧。用真济真古锥的言语，一句话，就要教咱一种社会上的情理。